大家好，我是豆仔，然后我今天来到那个世贸的那个加盟展，然后刚好我的朋友他们家是做一个清洁相关的一个居家服务的部分，然后等一下请他们稍微介绍一下。你们家主要就是开业一阵子了嘛，所以你们家大概的服务的项目主要分为哪几个方向这样子？对，您可以帮我稍微介绍一下。好。我们家公司到现在5年多，哇，5年多嘞，哦，5年多没倒，还不错了，还不错。那主要服务项目有分为清洁、维修、安装，比较偏电器类的，比如说洗衣机的清洁、洗衣机的维修、洗衣机的安装贩售，家庭类的。对，家庭户的部分大概占我们总业绩50%。哇，商办的部分也是50%左右。那么维修、安装、保养比如说冷气机的清洁，这是比较重的啦。对，师傅去，对，帮忙的。对，有蛮多伙伴一起帮忙的。对啊，那目前服务的范围从基隆到屏东。对，到上个月的时候才拓展到屏东。那离岛有吗？离岛目前没有，对，还在努力。对，因为还要训练。对啊，主要是国内这边的话，就是会帮忙。岛内的部分就基隆到屏东。那东部的部分呢？东部的部分也还在努力。对，不论是市场啦，或者是我们技术伙伴的部分这样子。好，那因为今天是加盟展嘛，那刚好切入到你们家加盟这一部分，你可以再帮我们介绍一下吗 ？OK， 好，加盟展我们这次推出的方案主要是2类，一个是店长类，店长的部分比较偏向业务，对，那加盟金不高，大概150万。为什么说不高呢？对，因为其实我们店面加盟最大的特色是这样，它不需要施工。店长的部分它不需要施工，它也不太需要担心负担那个人员，我们师傅人员的成本。就是由总部这边去处理。对，师傅的成本就是全部都由公司来处理，对，公司会协助。那另外一种部分比较是我们之前就有了技职体系的加盟。当你不会技术，你想要跨入我们这样的产业，对你不晓得在哪边学习，可以在我们这边做学习。那公司也会分配案件。那来这边学习技术之后，你不是一个师傅而已，你同时也是业务。你要把自己打理，对，你是一个职人，所以我们在这边会写上一个居家小职人，或者是居家职人服务专案，就大概这2个项目。OK， 好，那还有没有想要就是再说明的吗？再说明的有没有什么再说明？你这个加盟展的部分。像这次除了像我们刚刚讲的店长的专案，因为这次也是我们首次就是推出像有店面式的经营，那当然是因为我们已经经营大概3年左右，我们的技职的加盟，那技职加盟的稳定体系中，我们大概有8到9成的人员都已经全数的回本，并且开始赚到钱了。对，那最短的话，最短加盟就是回本的时间大概是1个月左右。对，所以我们在这块的体系成熟的情况下，我们才会做一个不同的转型的尝试。那这边的话也是主要是想要结合社区店的一个服务，就是我们希望把我们的服务的那个距离再跟我们的民众拉近。那这一块的话，我们可以让我们把一个比较好的服务可以直接推广到社区里面，让我们的人可能在一般的民众更了解我们公司在做些什么。那因为我们提供的服务本来就是居家民众都会有需要的服务内容，那我们也希望说他们对于我们这样的服务公司是更有信心，而不是说我从来没有看过这家公司到底在哪里，然后我找他来服务到底好不好，还是有什么比较大的疑问。对，那这块的话也是我们公司现在想要进来经营。那目前我们公司主要还是以北部为发展的一个店面经营方式。那未来的话，公司我们可能在明年开始，我们会拓展到中部、台中或是南部、高雄的部分。那也希望我们把我们的分公司的点设在北中南都会有，那也让我们的下面的加盟人员可以比较就近的获得一些比较总部好的资源。对。OK， 谢谢。好，那大家有兴趣加盟他们家的话，搜寻他们家官网，还有对欢迎咨询，然后也希望趁这4天的那个就是加盟展，赶快大家来看一下他们家的东西。
来得及见。对，我到时候会放那个，对，来电请打0800这个吗？好了，OK， 那到时候有需要的话，可以找他们进福达这边，好，或者上网查询都可以找到哦。OK， 谢谢。